当然啦，打灯大家都可以用啊。不是我的意思是，我会看到平常看不到的脏。这就是打灯的厉害啊！这就是摄影机的厉害。什么鬼？哇，泡茶喽！这样子我就不用一次泡一整杯，这样子可以更浓。试试看就知道了，我还有好久可以试，天天都可以试。泡茶泡茶，洗米收洗米又是简单的事情。99度，哇！拿出来。那是简单的事，你就会拿出来。但它这样热水，这样子整个面板都会变湿湿的。什么东西？哦，因为太热了、啊。一泡。五谷工厂大火。那边都这样子的。500平什么？全面呢？五谷巴黎居民，有没有说新装？可能风向的关系吧。风向。100度，99度，开始。所以第一段是150cc。哇！这是泡茶神器，你要来喝茶吗？它是出水，三个出水量是。我记得是150，然后就不知道了。他那马克杯是多少？350之类吧，应该是第二段的。啊，我帮你看说明书吧。是你自己看吧。这些是你要用的。啊？你最常用，应该是这个，应该是你最常用的。我不会用。我会早上喝水就可以倒这个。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。杀菌360度过温流式 UV 杀菌，可以杀菌率达到99.99，哎，这么嗨！哇！从那个摩托车旁掉下去，摩托车掉到铁轨下面。它有使用期限的，他说这整个使用期限是10年。啊，你说整台电脑、阀头、软水机，哎、欸，不对啊，唔知咧是咧讲啥物？哦，饮水商品5年啊，这是使用期限的，他是叫你5年这个就要丢掉了，管它有没有好，就是为了你的健康。听好喽，第一格150，第二格230，第三格300，是最多才300，所以你要喝马克杯，应该就要直接开到第三格。没有啊，300就差不多一格马克杯7分8分吧。对啊对啊，就一杯啊，所以你要喝马克杯就是第三格。对啊，你看我现在150才对啊。才一滴滴，大概是3分满4分满，对啊，所以三格就是8分满的马克杯。他写滤芯过滤水量为60公升。六十
公分，反正我没有要用。六十除以四，15次，15次。哦，你说这个整箱？对啊，你就是可以过滤15次。那怎么那么少？漂亮的茶哎、欸，太赞了吧！是因为我的灯光有问题吗？我怎么感觉看起来很漂亮？嗯。喝茶喝茶，假的假的，哇塞！照我这样，24小时都可以喝茶嘞，太开心了吧？嗯。不用睡觉啊，太开心了。太开心了。太开心了，你可以24小时工作了。太赞了！是喝茶大师，喝茶神器。那新加坡人来台湾会冷死，是。我说哇，30度好冷哦，然后他就会包的跟阿妈一样。30度，新加坡也差不多。那里40度吧，不是他们的差不多跟台湾现在夏天那么多。他们的温度，然后重点是比较，他们的太阳比较暴力啊，那个晒到人会哇超刺的。是差不多、啊、跟夏天跟我们。那他们的紫外线应该是爆炸强吧？也都很强。他们也是在海边啊。感觉是灯的关系，我怎么感觉我查的这个不太一样？你拿去那里还不是一样灯的关系？你要拿到我要拿去隐藏的房间。可能是我平常都泡超久了，都黑掉了。嗯。那就是一个问题。哇，这样超赞的！我想要喝一滴滴水，这样妈妈就不会直接跟我说啊，要热水器调温度低一点。反正你那个跟我没关系，我的热水瓶以后也跟你没关系，就是这样。这就是我的热水瓶啊。对，所以我是说，这两个水瓶以后再也不相关。可是这个出水量很慢的、啊，一碗泡面的要多少 CC？ 500CC 吗？没有。那多少？没有啊，你要看你要泡什么，满汉大餐那种。还要说这一句啊，我泡满汉大餐那两克水量不能超。那哪一克要多少？300吗？我问下你可以再买一个。那我们要来吃泡面了吗？哇！那我待会就。
可以来吃泡面，太帅了吧！太开心了，你的水快没了。哇，水要没了，都被我喝光光了。你今天应该要住厕所了。哇，320哎，所以你这样子来一克，哇塞，来一克这样子一次就可以泡完一整碗哎，太爽了吧！320，你对啊，他最强最。第三段是300啊，所以就差不多啊。你这样子一次就可以，然后我就可以去做其他事情，然后回来就有一碗泡面了。哇，太嗨了！不用啊，因为它出水量慢慢来啊，所以它会一直维持在100度吧。我已经测过了，所以你如果150cc， 你就要差不多40秒啊。所以你。300cc 就要2分钟啊，不用了，1分多钟，那肯定还是要加盖的。